尊敬的面粉们好，今天你们赚钱了吗？哎，肯定是赚钱了吧？因为我差不多从上周就开始告诉大家，可以拿一部分仓位抄底儿了。结果呢，你看比特币就站上了2万美金了，以太坊也在1350美金站稳了。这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你们如果说在最近的半个多月有及时的收看到了我的节目，哪怕只有1期、2期、3期啊，你们跟上了，就肯定能赚钱。所以呢，各位，尤其是新观众朋友们啊，一定要打开我的节目的点赞、订阅、小铃铛，及时的收看，才能保证你在这种动荡不息的不稳定的行情当中冒最小的风险，赚更大的利润。目前来看呢，很多人说以太坊可能会跌下去，马上要瀑布了。但是你们计算一下数字啊，计算一下这个跌幅，以太坊要跌回1200多，是需要比较大比例的跌幅啊，10%左右。但是呢，就像我在上期节目中给你们强调的一样，目前市面上没有足够带动较大跌幅的因素。很多人说非农数据怎么了，就业数据怎么了，我告诉你，这种数据影响的力度比较小，而影响力度大的 CPI 数据公布还有1周多。所以呢，在这段时间内，除非有什么黑天鹅事件啊，才可能会导致盘面出现意外的下跌波动啊。黑天鹅啊，在这几天还真的有，币安又出事了，币安搞出来个近似于黑天鹅的事情啊，而且是很恐怖的事情啊！币安被黑客攻击了，而且币安链现在拔网线了，整个链冻结了，动不了了。对，你没听错，区块链也能拔网线。币安据说是被某黑客攻击了啊，导致了他的币安币增发了5亿美元。现在币安的整个区块链都已经停了啊。那面具人，我相信在座的各位，我的很多观众都是币安的忠实粉丝，尤其是新观众啊。老观众可能都跟着我已经知道了币安链的一些弊端，提前的避险了，或者是少玩币安链了。那我今天想说一下啊，针对还在玩币安的用户们，你们会面临什么样的风险？包括你们该怎么做才能挽回损失啊？今天咱们就主要来说一说这些事儿。节目最后呢，依然是我的精准的行情分析。OK， 节目开始之前呢，请检查一下你们是否打开了屏幕下方的点赞、订阅、小铃铛，否则呢，错过了面具人的财经讯息、政治风险预警，而导致你没赚到钱，或者是被政府的恶性政策割了韭菜了，那可不能怪我啊！以后呢，我会在每期节目中间随机说一个数字，你们听到了以后就在留言区回复这个数字，包括你的狐狸钱包地址，也有可能我会忘了说啊，那就是没有数字，我就会从答对的人当中随机抽取1名，给你直接转账奖钱。那顺便把今天的这个节目转发分享到3个平台以上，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就可以参与这个月的 NFT 大奖的抽取了。好，来讲正题啊，币安事件，它的这个事件主要是因为它的跨链桥被黑客攻击了，黑客利用了它的漏洞，铸造了上百万颗 BNB， 价值有5亿多美元。而且作案的时间是凌晨啊，貌似是比较懂华人作息的人去做的。那这个事儿出来了以后呢，币安就直接关闭了它的整个币安区块链了。说到这儿了，肯定就有人会问了，币安不是去中心化的吗？区块链不是不可人为控制篡改的吗？那币安怎么能把整条链给关闭了呢？面具人，我告诉你们啊，币安还真不是去中心化的。币安的所有转账和系统的运转都要由币安的21个验证节点完成的。那这些节点呢，都是币安自己完全控制的。理论上来说呢，币安的链上数据出问题了，它是可以进行回滚的，把数据复原的，进行修复。但是呢，这一次的区块链攻击，它回滚不了，修复不了。为啥呢？因为黑客利用这个漏洞，在短时间内极快的速度铸造了很多币，而且呢，就光速的用各种 swap 呀、跨链桥呀，把铸造出来的币换成了其他的资产，或者是跨到别的链了。那这样的话，这个事情就远远超出币安的可控范围了，木已成舟了，无法挽回了。这个损失已经造成了，泼出去的水收不回来了。出现了这种情况呢，那币安只能认栽了。如果说这些东西还在，它可以回滚复原数据，但是呢，
这些东西呢，在币安的区块链上生成的东西，已经经过了什么转账呀、跨链呀，让别人认可了、交易了，那别人就把东西给拿走了，拿成真金白银了，明白了吧？哎，出现了这种情况，有人现在都在猜啊，说是币安自导自演。哎，这一次啊，面具人我就不骂币安了，我觉得币安的自导自演的可能性是比较低的，是非常低的。顶多是有可能币安的内部员工里应外合，开绿灯，把这个21个验证节点哪一个给搞了一个里应外合的漏洞，或者是开绿灯把那个币安币铸造出来，然后呢再利用职权的优势把钱给搞走。但是你说币安他自己自导自演，赵长鹏自己他是没有必要做这种事儿的，因为呢这个事儿现在最多也就造成了5亿美元的损失，这个损失的金额也不大。站在其他的项目方来说呢，他们也无所谓，因为其他的项目方的币被这一次黑客铸造的假币安币其实是真币安币啊，只是用漏洞给提前或者是过多的铸造出来了，但它还是币安币啊。别的项目方跟他兑换 swap 的时候是不会管那么多的，明白了没？但是呢这个币已经换出去了，别的项目方已经拿到这玩意儿了，那这中间造成的资产的损失肯定是要币安认的，并且呢，这种事情一出啊，币安的企业品牌形象受损了，那币安自导自演弄个5亿美金的损失，还要给别的项目方赔，而且呢，还让别人觉得币安链这个东西不靠谱，容易被黑客攻击啊，还动不动就中心化，直接把整个链暂停提现了啊。整个区块链暂停提现啊，你没听错啊！很多人觉得把钱放在区块链上，好像谁都动不了这个钱。我告诉你，你想多了，项目方是可以把你整条链关闭的，让你提不出来钱，把你的地址给你封杀了都可以。这种消息一出来，对币安的影响和损失是远超于5亿美元的，而且呢，最终这5亿美元啊，币安还得给人家赔，什么项目拿到币了。这一连串的连锁效应，所以赵长鹏没必要这么搞啊。我们再来想另外一个方面的问题啊，那就是这5亿美元的损失，这个钱从哪儿赔呢？谁来赔呢？啊，可能有些观众一听到我这个问题，立马就反应过来了，羊毛出在羊身上，这5亿美元的损失由谁来承担呢？当然是从币安的散户韭菜们的头上一人割一点来弥补损失呀。反正狗鹏手里面有的是币安币，对不对？他只需要出一点自己的币，砸砸盘，套现，这5亿美元不就出来了吗？啊！而且呢，这个事件一出啊，币安仅凭自己一己之力，你们看嘛，啊，直接本来挺好的市场，涨得挺开心的啊，把本来还有可能会有1周利好的加密货币的行情直接给搞翻转下跌了。哼，作为散户们啊，你不炒币安币，你今天也被割了。你炒了币安币，你今天更被割。各位观众，如果你是币安的用户，你持有了大量的 BSC 链的资产，你现在该怎么办呢？我建议反正币安链现在是锁死了，如果你的钱还在 BSC BEP20 上，那你的钱现在是动不了的，各种币都动不了，包括 USDT 啊。可是如果你的钱现在在交易所，你是可以尝试从以太坊或者 AVAX 链给提出来先。如果你交易所能卖币安币的话，如果说你的浮亏不是特别大的话，我建议你先把币安币卖掉保本，浮亏太大的人就当我没说啊，这就是爱币安的代价，爱是有代价的。你既然那么爱币安，那么信仰币安，那你就为它付出代价，也不要喊，行吧？爱是无私奉献。这就是爱，它无怨也无悔，明白了没？面具人，我去年就已经带我的会员们3退保平安了，退币安交易所，退币安链，退币安项目，完全绝缘任何的币安项目。现在看起来，咱先不说币安搞这种锁盘呀、拔网线呀。就说币安最近推出的这些项目，什么 Gala 呀、Sandbox 呀、GMT 呀，一个又一个的项目，一个又一个的币，把多少人都割死了。来，你们现在看一看，老观众朋友们，
回想一下，是不是越发越觉得我当时的决策真的是明智？而我也确实是帮我的会员们都保财保命了啊！我一直不让他们玩币安的项目。如果说他们长期在玩，现在还有钱在币安链上，那现在被锁死了，这个钱啥也动不了，想抄底也抄不到，想拿也拿不出来，有急用暂时也用不成。当然了，它肯定会开放，只不过呢需要一段时间。网上现在还有传闻说币安会不会像 Luna 一样直接归零了？那面具人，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我虽然讨厌币安啊，但是话咱不能乱说啊。币安它是不可能被这种事件给搞死的，5亿而已。赵长鹏他有几百几千亿呢，而且呢，5亿也不是全都被转走了，只是一部分几千万被转走了。而且人家赵长鹏本身就是红色贵族，背靠共产党的红色江山，所以呢他是没有任何事情的。就算币安出了大问题啊，那我就问你，许家印的恒大快爆雷了，许家印倒了吗？啊，赵长鹏出大问题，共产党也不会让他倒的，因为这是国际争霸 Web 3.0虚拟电子货币的一个新的战争领域，他就是共产党扶持出来的新的代理人，怎么能让他倒呢？他背后有国家在支撑呢，你怕啥呢？对不对？啊，顶多他现在就是币价受损，明白了没？哦，刚才还有一个新的消息，最新消息啊，说赵长鹏已经找到了盗取他钱包的地址了，盗取他币的地址了，已经冻结了这个地址。嘿嘿，这就是我刚才说的，你们用的币安链实际上是不安全的，币安随时都可以把你封了。各位，你们现在其实就可以把币安等同于支付宝，不单单是它的交易所啊，我说的是它的链啊，而这个链这个交易所，它跟共产党是大数据共享互通的。之前还有很多用户收到了那个币安给派出所的举报短信啊，让他直接就去派出所报到，把那个加密货币上交，协助调查啊，这都是币安干的事儿，明白了没？这也是共产党的这个国际红色渗透的一个大版图，让全世界各个国家的人都用他的这个币，他的这个链。那这样的话，就会抓住很多人的钱袋子了。共产党的名言不就是控制住枪杆子、笔杆子、钱袋子吗？对吧？所以你们说币安会倒吗？币安不可能倒啊。郭文贵还说了很多关于赵长鹏的内幕。这些事情我就懒得说了，因为我毕竟是个经济博主啊，政治的事情我已经很久没有涉足参与了啊。哦，对了，说到币安链呢，我还想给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图啊，我给你们10秒钟来看一下，然后呢就进入我们的行情分析啊。当然了，你也可以现在截图保存一下，以后再看。来，倒数计时，10、9，好，时间到。来说一下行情分析啊，今晚呢有一个稍微重要的事情，那就是美国的非农数据公布啊。虽然说币安被盗的这个小黑天鹅事件呢，引发了币市的动荡，但是呢，如果今天的非农数据比较好，其他的庄家呢还是会该按部就班的就按部就班，该操作的还是操作，该拉盘的还是拉盘。今晚公布的失业率和非农数据会影响美联储的加息程度。面具人，我之前说过啊，美国加息加的得当，虽然会逼人去上班，但是加太狠的话，生活成本过高的话，就会导致很多美国人看开了，直接躺平了，就跟中国人差不多一样啊，觉得现在生活成本这么高，往前看一路黑暗啊，一片没有希望。我赚再多钱也抵不住政府割韭菜，所以呢，我们就躺平了啊，不生子，不结婚，不工作啊，啥时候等我死了就死了啊！现在美国也有这种苗头了，也有这种现象了。所以呢，很多机构，包括面具人我啊，也预计这一次美国的非农数据、就业数据公开不会很好看。不过呢，就业下滑太狠了，就会倒逼美联储减轻加息的力度，你们知道吗？因为加息加太过火了，直接把老百姓加绝望了。你加的力度适当，老百姓会觉得，哎呀，有压力了，我现在要出去上班赚钱，
可是你直接把他给加息、加绝望了、加自闭了，他就觉得赚再多钱也没意义了，还不如躺平呢，对吧？而且你们还要记住，拜登还剩1个月就选举了，他必须要想尽各种办法来刺激一下经济。如果说美国现在这些老百姓都快被逼死了，尤其是民主党的票仓都是中下阶层的人，加息是会满足那些有钱人的那种利益，但是有钱人他们基本上都是保守派共和党，因为有钱才保守嘛。那至于没钱的那些想要自由派的，想要跟大家分享利润的那些人呢，他就是没钱。拜登必须满足这些人的票仓，所以他必须要刺激一下经济，不然的话他自己就完蛋。所以面具人，我觉得以太坊目前如果说他站稳了$1300的话，对庄家们、机构们还是比较重要的，因为庄家们他如果说接下来想要更高倍率的去拉高、增加自己的利润，因为毕竟距离下一次的加息还有将近1个月的时间，他不可能说在这段时间内做比较过分的事情的。如果说要做，也是结合加息的消息面来做，明白了没？所以呢，各位，还是我那句话，以太坊呢，它现在你们仔细观察，它的吸筹区域已经从1200多涨到了1300多了，而且在1300多已经站了好几天了。那接下来的一个支撑位其实就是$1300以上，1310、1320，你在这个区间以上，你仍然是可以买的。如果你买的仓位比较重，还是我那句话，你可以注意好你的止损。如果你的仓位比较轻，你就勤盯着点就行了。那至于具体的点位，剩下的我们在群里面再说吧。如果你们想要和志同道合的人交流，得到我及时的点位分享信息和参加高倍率的早期项目，以达到利润最大化、风险最小化，那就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办理会员入群手续。祝你好运，再见。